今天首先呢，我想要问大家一个问题：我们使用统计方法，是不是一定对一个系统有更多的了解？也就是说，是不是使用统计方法一定是有所注意？这门课是系统模拟，它是整合几率学、统计学，还有电脑，也就是程式逻辑的一个整合的应用。那所以几率统计就是这个课的重要的材料。那本课程的设计是期望学期结束之后，同学能够用你随时可以拿到 Excel 还有 Flexim 这个软体来撰写模拟的软体。更进一步是希望你们对这个几率学与统计学一些重要的定理有深刻的理解，所以产生所谓的统计思维 Statistical Thinking。这句话的意思是说，你能够判别在什么时候用正确的统计方法。统计方法，例如说在品管图里面，你用了品管图，并不是你用品管图或用所有的统计图表，一定会协助你对一个系统有更多的了解。但是有一件事可以确定，一定会增加成本。那我想要用我一个顾问的案例来再次的阐释，使用统计图表不一定能对你这个系统有所注意，但是一定会增加成本。这张图同学看过，我曾经用这个顾问的经历讲过一个架动率的那个案例啊。那同样是这个厂商，那现在讲另外一个案例，主要是在讲统计图表是不是有用。 OK， 我们再回忆一下，这个工厂是粉末冶金，一个工厂就是拿粉末作为原材料，然后压制成你要的一个成型品，例如说一个表壳。我这边找到一个手表，这是不锈钢。那它的制成从这个粉末配方制模成型，然后检验，那这就是检验用统计图表的一个检验的成果。之后呢，要去烧，烧两次，然后最后才是送到下游厂商。特别把红色的检验标出来，是说这个统计图表是用在制程中间，不是制程的尾端。这是一个重要的资讯。好，那这个不锈钢它要量的是有很多的重要的因子，其中一个就是尺寸，它的尺寸。所以这个尺寸如果太大或太小，你就没有办法组成一张一个这个完美的这个表带，所以就算是不良品。那他们的工程师，我上次提到说，一个工程师他其实就是一个工头，他一个人管三台机台，每一个机台一秒钟可以压好几次，一次可以产生有时候六个，有时候八个。这个不锈钢的这个 braces 像这个牙套一样的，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好多 braces 不同形状的，那兜起来就是一条表带。那他现在量完以后，就把这个量完的每一次啊，他来这边检查哦，啊，检查这一堆，例如说这么多，然后他把他的数字填在这上面。我的问题是，做这个统计图要纸张，要人工，还要有地方储存，绝对是增加成本。这个统计图对这个系统有没有帮助？我们会问这个问题吗？他们肯定是没有问这个问题，因为他们就是用这样子的统计图，很多的人工在做这样子量测，然后三四年了，然后堆在一个房间里面。我的答案是，这个统计图在这个检测的时间点，事实上对这个系统没有帮助。还没有秀下面一张 slide 之前，有没有同学想到一些什么？左边这张图就是前面一张 slide， 完全一样。那我们把它叫做改良前，因为是他们原始使用的这个表单。
右边是改良后的，也就是我建议他们把这个表单改成右边这个表单。同学请比较改良前与改良后区别是什么。看一下改良后，这边有一排数字，这排数字可以是检测的次数或者是时间点，也就是今天的第一次、今天的第二次，以此类推。这两笔资料是同一笔资料，可是写在不同的表单，你可以把它当成表单或统计图上。你看它的这个长相或者是这个图形的趋势完全不同。那为什么这个改良之后的会比改良之前的好？因为改良之后的表单跟改良之前的表单最大的区别是，改良之后的表单是时间的函数。所以改良之前，您看这里，这个叉叉就是某一颗不锈钢，它是今天的哪一个时间量的，你完全不晓得。所以它们跟时间完全呢是脱节了。也就是说，虽然你有数字也画在图形上，可是这些图表上面的值，好像是嘴巴被人家贴了一个胶带，他其实不太能够说出他想提供的资讯。你画成这个右边这个图，你看看，当时间到了某个第几次以后，你发现他渐渐的超出上界了，或者他渐渐超出下界了，你就可以得到一个结论说，如果是生产这一型的表钢，在某个时间点，可能的粉太少了，因为它是粉末压制成型，所以是不是要加粉，或者是空气的粉尘太多，你是不是要来清洁一下这个环境。总之你已经看到一个趋势是往上升，就是快要超出去了，但是它还没超出去之前，你可以做一些action， 但是这里其实是完全不行。所以这样在这个检测这个位置，你用这种图形其实增加成本，但是对了解系统完全没有注意。所以这个讲义的主题是说，使用统计方法或使用统计图表一定有帮助吗？是不一定。我们再谈统计思维。所以我想我们学了这么多，同学已经学了很多的几率统计，有很多的定理，有很多的公式。我们不要说只是会计算几率问题或统计问题，我们必须要了解说这个定理、这个公式它有什么假设，它在什么时候用才是适当的。这个就是所谓的统计思维 （statistical thinking）。所以借着我不断的，你看老师常常这个分享，我问的问题。我回答自己问的问题。所以这门课不仅是学到模拟学，复习了几率统计，老师还期望你们能够从这门课感受或者是领略如何自学。因为如何自学事实上就是将来毕业以后，你不必一定要到课堂上来修课，你就可以自学一些你自己有兴趣的这个课程。这是今天的第一份讲义。我讲这件事情是系统模拟，所以我们要会写程式，可是程式只是三分之一的部分而已。如果是皮托的公司，他是卖软体的，他来给我们上皮托，给我们来上这个Flexing 这个软体，如果他是上的最好的，他没有把几率统计跟这个Flexing 结合，实际上你其实没有完成，你只完成了三分之一。那我们以前修几率统计，从来也不晓得说这个材料可以整合，可以煮出一个新的菜，这个菜叫做模拟学。希望就是借着这份讲义，大家有这样子的想法。好，那我们就暂停一下。我这边都有标，这是今天的第一个。
好，这个今天第二个主题是，今天有一个 homework 同学会交来。那这个 homework 之前，也就是上个礼拜，我非常谢谢同学在课堂上就给老师很多宝贵的意见。同学有没有发现，老师放在这个网站上的 homework 已经跟课堂上发给你们的有一点不一样了？我为什么会在那么快的时间里面做了一些改善？是同学建议，或者因为跟同学讨论，又让我更专心的去讨论想这个问题。所以我想说，再次借着这个今天的课程，我们再把这个第二章、第三章，再加上上一次没讲到第四章，他们的重点再把它复习一下。因为，刚才那份讲义已经跟我们讲了，我希望大家能够加强几率统计，能够产生所谓的统计思维。现在这个课名呢，我已经把它改成醍醐统计学。因为同学，我去查了这个醍醐的意思，他是说美味的。如果是美味，那你在写醍醐味是不是美味味？因为把醍醐换成美味，就变成美味味，所以味可能是 redundant 是多余的。那另外一个说法是营养的，那另外一个说法是人间极品，就这东西非常好吃。这个还没有最后定稿，但是借着跟同学讨论，还有如果有同学不是清大同学，看到今天的课程也有很好的建议的话，那请跟我联系。那我们现在来，这个是不是看不太清楚？我们把它弄大一点。OK， 这每一张纲要其实很重要。同学在学哪一本书来的时候，你先去看这本书的 table content 有哪些章节，每一章节是怎么编排。我现在把这个放出来，是我们借这个机会再把第二章、第三章接着讲有名的几率分配做一个连贯。那这个编排已经跟你们 homework 我虽然已经修改过的那个版本已经有点不一样。我们来看这个，除了前言跟重点整理，这中间最多呢只有三个小章节。这个是我主要是要定义几率函数。我定义几率函数之前，我定义了样本空间、事件空间，然后我定义了几率函数。然后呢，我就要设定几率三公设，然后推导出八个几率定理。然后贝氏他发明一条线，叫条件几率跟条件八定理，只有这三大类，很非常非常容易记得这个主轴。好，接着。跟上个礼拜我们在课堂上发的最大的不同是这个部分呢，其实是我个人主观的看法，我就不要把它放到醍醐灌顶里面，我把它放到本章架构。这是我想这是绝对一个好的改善。你有没有发现老师事实上就针对这个编排是在不断的改善？不可能第一次第一个时间点就做到最好的版本，可是我只要有一个初稿，任何同学看过以后分享跟老师讨论，我一定都会有一个更好的版本。所以我们做任何的作业都一定要在交稿交期之前最好有一个初稿，然后你只要去想就有改善的空间。这个章节呢就四个字对四个字，也不要说醍醐灌顶的议题或的课题或考题，那个都有点也是多余，就醍醐灌顶。我们现在把这个等于复习一下哈，因为等一下考试是有一个整合的题目。这是第二章，从完全没有不会解几率问题，一直到进入本章之前，请先想想以下问题。第一个，文献中第一个几率问题是赌金问题，是个世纪难题，难倒了许多数学家，包括巴斯卡与费马。今日为什么能够轻易解此题呢？因为以前是无，现在是有了一些什么东西，等一下在本章架构说明。第二个问题，在微观物质中
粒子的位置与动量是服从几率模式吗？两位物理学家爱因斯坦与波尔看法迥异。爱因斯坦跟波尔他们的看法是什么？爱因斯坦错了吗？我都没有给你答案，但是这个问题真的是有趣。左边我有一个提示，说爱因斯坦在1926年写给波恩的信中说，上帝是不掷骰子的，所以他是持确定性的模式的看法。他认为几率模式来描述这个粒子的行为，只是暂时人类还不够聪明的一个结果。接着本章架构，文献中记载的第一个读经问题，我特别写出一个参考年限1494年，15世纪，是经过了许多数学家的讨论，150年以后才得解。那不得解的原因是几率没有定义，而且没有制定三公设。这个就是回答了刚才醍醐灌顶的第一个问题。好，所以本章首先说明使用几率模式的动机，这个动机我们可以利用在量子力学，然后定义几率，然后制定几率三公设，接着就能证明出有用的八个几率定理。最后贝氏先生定义了条件几率，用一条线的符号来表示，补足了几率三公设与八定理没办法分析的条件事件。有了几率定义，加上三八加一线，三八加一线左边的定义，整个几率大楼几率论这门学科已经完整。所谓完整，就是能够计算任何事件的几率。你说我还要多写什么？我已经回答了醍醐灌顶的两个问题，而且我本章架构所有的细节都包括在这个说明里面。然后我说，作者将本章内容浓缩成四句歌词，猜猜这四句歌词的含义。我还把那谱给谱在这里，这是跟上次不一样，我还有一个谱，所以只要有谱，就算这个歌是外国人，但是他会看谱，他还是可以唱。好，我们现在很快进到第三章。第三章是一元随机变数，这个随机变数这个名词在第二章没有出现过的。我们来看它的本章架构，跟上次在网站上给你们的那个版本也不一样。除了前言跟重点，我也是只有三个重点：定义随机变数，定义随机变数的证件，定义属性。那随机变数的属性的证件包括累积分配函数、分配函数，还有洞察母函数，还比上次还多了一节。因为我需要用讲到洞察母函数来证明第四章所有有常用的几率分配之间的关系。证明之间的关系用前面这两个证件非常难证明，但是用洞察母函数这个证件就变得非常容易证明。所以现在这个架构就比上次这个完整多了洞察母函数，而且呢看起来是比较简单，很结构很分明。我定义随机变数，我定义它的证件，还有它的属性。好，接着一样，在前言里面呢分成醍醐灌顶跟本章架构。醍醐灌顶，我问你一个大家听得懂的问题，但不见得会回答。我投资一个钱币三次，出现一次正面的事件，可以写成正反反、反正反、反反正。这种写法很繁琐，你看占了这一行的这个一半以上。如果是投资一个钱币100次或很多次，那几乎是不可能一一列出来。有没有什么简便的方法可以表达这个事件？这个事件只是一个代表。本章架构回答醍醐灌顶的课题，很自然的一个想法是说，我可不可以建立一个函数？所以这个是无中生有的，我建立一个函数，然后我将这些样本点转化成实数。那这个函数我给它名字叫做随机变数。左边有说明哦，请不要被随机变数这个名字误导。因为同学有个人跟我说，老师，我还是觉得很奇怪，这个随机变数这个名字既然有变数，那但是它不是变数。对，随机变数它这是它的名字，但是它的属性是函数，它不是变数。举一个例子，例如说有一个人名字叫做大鱼，例如说大鱼叫大鱼，
是名字，但是他其实是非常聪明，所以他的属性是聪明，可他名字有个鱼，所以名字跟属性有时候不一定是相符合，所以随机变数这个名词，那个人很久以前他造了这个名词，其实或许不是一个好名词，因为它既不随机，也不是变数，它是函数。如果那时候叫随机函数，说不定还更好一点，好也不会有什么因为叫做随机函数而不好的事情，我都想不通。所以大家就想到大鱼其实是聪明的，随机变数其实不是变数，是函数。好，所以特别在这边说明。那这个说明在上次的版本也是没有出现，但很多同学其实不能理解。好，接着随机变数好处，这边写量化样本点，这个字太简洁了，因为变成实数，实数是一种量，我可以说实数化样本点，但是我怕实数你们没有看懂实数好处，实数就是一种量，但是正反是一种值，这个量是一个电脑比较容易分析的东西。好，第二个是能够简化几率事件的表示方式，刚才这一题我就可以写成 x 等于一，出现一次正面 x 等于一只有三个字， x 等于一用到的这个长度只有它的可能是五分之一，后来发展出来的累积分配函数跟分配函数，这是俄国的数学家 Komarov， 他正式定义了这个随机变数，然后他定义了累积分配函数跟分配函数，使得我们可以与微积分这个有力的数学工具连上线，借此简化以后的所有的分析，这个实在是一个很大的突破，我们所谓的 upgrade， 在第二章跟这个微积分完全没有关系，完全没有办法借微积分来分析几率的这个计算，最后是很重要的，就产生了所谓的几率模式，例如常态几率模式，我们可以叫做常态随机变数，或者是说这个随机变数服从常态分配，或者是说它是它的一个 model， 这个 model 用数学的方式描述，它是一个几率模式啊。模式不一定是要是 physical 看到一个飞机的模型，它是一个数学的形态，也是一个模式。所以本章有三大课题：定义随机变数，定义能分辨随机变数的证件。简写叫做 ID， 包括累积分配函数、分配函数与动差母函数。你们看到这个名字，你就想到说它就是一种证件。你把累积分配函数叫身份证，分配函数叫做护照，动差母函数叫做驾驶执照，是都可以的。借着你明白的那些名词来解释比较不明白的，那你那个比喻可以自己选择。第三项是定义随机变数的属性，包括集中趋势啊、离散趋势等等。好，跟第二章一样，作者将本章的内容浓缩成四句歌词，猜猜这四句歌词的含义。这个是你看 Do Do Re Mi So So Mi， 样本点是数字，随机变数接连理， CDF PDF 身份证件变为一，期望值变艺术，有名一二皆洞察，马克夫彩笔学夫神龙显微真稀奇。这四句话因为它是一个歌词，或许没有像我这个本章架构讲这么完整，但是它已经catch， 就是里面已经吸收了这个本章重要的精神。接着是第四章常用的几率模式，除了前言跟重点整理，中间只有两个子题，一个是常用的离散型几率模式，有这么多小子题，然后常用的连续型几率模式。好，我们来看一下前面第二章、第三章，我们在本章重点整理的时候，讲出本章结构是什么，老师又用一个歌把它整合。现在呢，这么多这个歌词一定是会没有办法完整，所以就要用一个表，这个图
这个图里面把这一章所讲的常用的离散型跟连续型全部汇整于这个表上。这个表的前十个随机变数是离散型，那离散型感觉上就是不圆滑的，所以我就是用这个有角的，你看这有一个90度，下面的这些随机变数是连续型，所以我的这个四个角呢是 smooth 的。总之你总是要给它一个box， 那我有这样子多想，应该也是 make sense 的。好，我们来看看，因为这个表啊占了很大的位置，我如果要维持我的原则，前言就只有一页，我就没有太多的空间可以写说明，但是也不能说因为空间不够就写不完整。好，那我的写法是这样子，醍醐灌顶，你同意这世界是乱中有序的吗？你一听其实你不晓得从哪一个角度去看这件事情，然后接着问，如果同意你怎么证明？我的意思是想引导你，请你用几率模式的角度来看这个世界是不是乱中有序的。接着本章架构常用的几率模型汇整于图 4.1。 好，请先认识这些几率模型，包括什么名字，这25个里面的每一上面的第一行都是它的名字，例如说这叫做 discrete uniform， 离散型的一致分配，这个叫 chi-square， 这个叫 poisson， 所以第一行都是名字。接着是参数，第二行参数这里有 mu， 这是 n 跟 p。 接着图形，这个每一个随机变数它的证件是用累积分配函数或分配函数或洞察某函数来描述，那个是一个公式，那个公式有个相对应的图形，能不能画出图形？接着相互之间的关系，他们的关系，例如说这两个是什么关系，我们来看，弄上面一点，常态分配跟标准常态分配他们的关系是，如果常态分配平均数是 mu， 变异数是 sigma 平方，那这个箭号的箭尾的 x 是表示 x， 这个 x 是表示这个箭尾的随机变数，所以如果 x 是服从 normal mu sigma 平方，那这个 x 减它的平均数除它的标准差，就会变成一个新的随机变数，叫做标准常态。这个它们之间的关系，实线 solid line 实线是这样子的关系，虚线这里有虚线。虚线就是某一个参数会趋近于一个值，例如说当我的 n 如果趋近无限大的时候， n 就是样本数趋近无限大的时候，那我 n 乘上 p 维持一个常数，那二项分配就会趋近于这个标准常态。我现在讲这些是因为你们已经学过这个当成复习，但是我等一下还想花一些时间把这里面重要的有名的离散型连续型的分配再补充介绍。好，刚才讲完，我们先要了解它的名字、参数、图形还有相互的关系，接着呢再学习利用这些几率模型来看看这个世界是不是乱中有序的。就是说你看起来这么多应用表面上都不一样，可是它的本质其实是可以用某一个几率模式来描述，就是一个几率模式可以例如说包括非常非常多的应用，只是这应用没有从几率模式的角度来看它全部都是不一样的。例如说我请各位同学到马街医院前面去记录一下到急诊室的这个病人中间相隔的时间，同学有30位，每一位拿回来的这30个数据绝对不会一样，对不对？绝对不会一样，所以他们是不一样的。但是是不是有可能背后有一个几率模型，那你们拿到的这些数据只是这个几率模型的样本而已？如果真是这样子的话，那他们的本质就是有一个几率模型在后面。你这样子看起来会不会突然想到说，那这个世界不是建立在几率之上吗？确实有一本书叫 This World is Built on Probability， 这个世界是建立在几率之上的。
我们看到的东西都是几率模型表面的样本。OK， 好，维持一页的原则。那我这个第四章还是用一页来表达了醍醐灌顶跟本章架构。从上一次上课到这一次上课，中间就有一个礼拜。老师有一个初稿，同学的智慧，还有同学愿意分享，加上老师也愿意再去想，所以我今天的版本比上个礼拜是不是修正改正很多？同意的举手。OK， 我们也不可能做到100分，但我想这个很大的改正，真的是需要很多人的智慧。好，这个是这份的讲义。